有法度，地主一定有法度做到到，我就安尼讲，我一定要痛改前非，我要好好做人。老爷想着讲好，我就收你这个地主。我一听到师傅甲伊讲安尼，伊非常的欢喜咯，伊个甲和尚啊磕头，啊在场的人哦纷纷。就起来，哦，双手合掌啊，来讲，就讲阿弥陀佛咯、哦。讲今仔日吼，我都来当着这感人的这场面咯、哦，而且和一个不好的人，我都来忏悔，大家欢喜啊，就是讲大家拢感恩非常的这个韦德利，也来这个怜悯这位年轻人能够来。忏悔改过向善，这和尚伊就对这位 BQ 年轻的 BQ 讲哦，你甲伊带去大殿遐，教伊如何礼拜忏悔，啊叫伊多咪礼佛啊礼一千拜，然后等我才结束的时阵。再过几摆，这时间经过了点半钟了后，所有会议已经结束了。啊，这个年轻的台湾人，伊就来个也礼拜好啊，就来向师父来顶礼。在这个时阵呢，已经变作一个人啊，伊的精神真好，气色。真清晰啊，亲像两个人同款，但都是一个面色非常无好，精神上啊非常萎缩，啊，即马来看起来精神气爽，所以伊自己伊嘛伫佛祖的面头前，伊来发愿，伊讲伊从此了后，要依止佛门来改过向善。并发愿讲，伊发愿了后，就感觉讲，伊曾经毋捌遮尼经过的轻松，好亲像讲伊的病已经好啊。啊，伫这个现场所发生的代志，伊的经过，人拢对伊真赞叹，伊有良知。伊好好，我都来改过。如果伊若无好好改过，将来伊业报唔是干那如此的尔，会非常痛苦，将来也是会坠落三恶道，来享受到伊的果报。这个佛祖讲，一切众生啊，皆有佛性，皆堪作佛，只因妄想。执着，所以不得证得如来。佛又过甲咱开示：苦海无边，回头是岸；放下多多，立地成佛。咱所看到，这是依照。是一个不良的，也一个少年，伊的身上背负着我业不好，而且无恶不作，将来会受到天谴，恶业，伊是已经现前的，伊的疾病缠身，好佳哉，有得到。名师来给他感化，而且也以自己一点的个性来显现，然后来再忏悔，来改过伊过去前非。这再来讲，这也是伊宿舍有这个神迹啊，只是一时的未知。
哦，这丁连眉目，所以伊个会来行了唔对路。今仔日伊个一个菩提种子已经显现啦。外缘，这和尚来给点化，启发了他的内心的这个智慧，能够来显现，来澄清的改过，实在是正得咱佛经佛祖给咱开示的讲，佛就是真正的大医王，佛法能治84000种病。实践来检验真理唯一的标准，所以讲，伫遮来甲大家讲，讲佛法啊，有无穷的这个魅力，佛法伫这个世间，但是不离世间觉，只要咱肯一点一滴伫这个生活中。对佛法亲身来实践，就一定法度来消除咱所来累积来的这个业力，升起了智慧。咱若有智，升一分的智慧，咱就消除了一分的这个烦恼，因为智慧能对治一切。让我们了悟世间的一切真理，一切啊，这些迷茫的代志，所以这就是讲，唯有好好来实现，好好来履行，好好来修持。毕竟修行是点点滴滴的功夫，修行是终生不退的目标。在这里啊，感谢各位，这个事故典故启发了父母在世时阵，咱来尽心尽力，有孝是大人，有是大人到咱这个身躯，咱到这个今仔日立足于社会，是大人。温顺的教道德的这个教育，这是给咱上好的一个财产啊！你讲有形的这个物质的财产是五家共有啊，也都要殷勤来给修好，若无食，随时都失散去了。但是这无究竟，唯有就是许多人给咱的道德良言，给咱一世人享用不尽。而且呢，这个道德良言是收获咱的人格的贵重，人格的成就，人格在这个社会上立足，这比有形的这个财富更加。尊重，所以在这如果若对好行无圆满的，咱来看到这个节目了后，希望各位咱来发自咱的内心，将咱无圆满的对在目前这个社会有一挂孤苦年老的这些老者，那么尽心去改对许多人的亏欠。将这份的这个好用的心转对来，好用到其他的老者，虽然弥补于咱对好行万一的不足，直接向个社会来大家做一个分享，哦，祝福大家阿弥陀佛。
山河大地皆有情，发心护持殊胜行。各位菩萨，阿弥陀佛。释迦牟尼佛给我们的生命观是什么？生命不是单独存在的，我们是山，我们是蓝天，我们是牛，我们是阳光，生命是一体的。所以生命电视台就要告诉全世界的人，所有的友情包括山河大地跟我们都是一体的，你就是我，我就是你。所以打开生命电视台，让全世界的友情大家合为一体，也愿大家多护持生命电视台。阿弥陀佛。话拨正好19965232，19965232，户名生命文化基金会。大家好，我是郭彦均。很多人应该跟我一样关心武汉肺炎的疫情，最近政府也一再提醒大家应该避免搭乘长途班机、参加大型的活动、前往疫区或是进出医院。其中医院跟我们的生活息息相关，减少进出可以避免将病毒带出医院或传染给院内的人。可是如果有亲友住院生病的话，我们要如何表达关心呢？这里有个好方法哦，可以多多利用手机、平板、电脑，以视讯的方式慰问亲友，科技探病，心意不打折。最后温馨的提醒，少去医院视讯探病，让亲友感受得到你的关心，表达问候又防疫，一举两得哦。我为什么要念佛？转凡心为佛心，这个叫念佛。我想我们念佛，为什么要念佛？因为佛是这么圆满的心，我们要把我们凡夫的心念一下，转凡心为佛心，这个叫念佛。凡夫的心是自私的、狭隘的、贪嗔痴的，那佛的心是广大，那以佛的心才可以超度，这样了解吗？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快不快乐？哎呀，那个整个心就脱离了痛苦，你自己没有办法面对的，但是佛可以加持你啊。这个叫转凡心为佛心，一心念佛。